那个瑞比特，瑞比特，来，我等你。信我，信我，信我。好混乱，好混乱。等下我给到瑞比特跟孟娜，孟娜，孟娜不是哦，孟娜你我的给你不是。你的延长，延长。孟娜，我先给你的才是哦。你的是。哦，我再给你一次，让你知道。请用手跟我说。那个刚刚那个学员一给我不同的。没有，你跟他紧了。他没有自首，对话框会写说你给两个，你看我都有自首。血音，刚刚有自首，可是太混乱了。有吗？有听到吗？有，票他。我有那个隐藏花色，我等一下可以直接隐藏血音。这个有票的系统。血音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你有什么想说的？你真的好人吗？需要延长时间吗？还需要延长？不用不用，不用。是不是你刚刚更换花色？太疯了吧？不是，我要延长。那你怎么不赶快哥再给一次瑞比特？嗯，有啊，我要点可是点不到啊，我在等 CD 没。嗯，不一样，哎呦，嗯，哎呦，很好哦。哎呦，点香鸡，点香鸡，我给了两个人，够好了。两个，你要等下第五回合给我吗？可以呀，垃圾垃圾，给我给我，拿那个，你是这个。OK，OK，okay, okay. 好，你给这个，哦，给了三个讯息，不要不要，然后给了很多，所以有没有在给讯息？所以你说没在给讯息，哦，哎，后来没再给了，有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嘟比嘟比，我是不是给错？这个是什么？对啊，这个、我还现在还可以偷听血音，所以我来这边。我非常怀疑他。我在抽地血影的，哎呀！哭啊！好的，道具基本上蛮多的。道具，道具，道具，道具。嗯，全部拿捡完了。在偷听我。因为你很可疑。我是好的。是吗？第五，我们第五回合活过就一样是赢了。没关系。第五回合了哎。哎，哈基，哈基，我们互换。没事，刚好。美女，香子香子，孟娜孟娜，回头。孟娜刚刚拿着更换哦。你的花色被隐藏了。啊，我怎么了？咪咪咪咪咪咪。孟娜那个更换不能用哦。没事。我用护盾。我给你们，等一下，不要太给我。看，这个怎么没颜色？等一下你们。那个就是恭听大家，可以。啊，这个。有人使用匿名通讯。不要不要。我要，我要匿名通讯。现在匿名应该还好。哦，你延长。好。没有匿名就无法看见讯息的发送者。不需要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哎哎！头上是乱码，头上乱码，头上是乱码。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，给我。哈基这个。你呢？我呢？我呢？我是你是这个什么？啊！对对对对对，有人有狼人就在道具乱用了。杜比，我给你。他在乱码。血印被隐藏了，你被隐藏了。对啊，我被隐藏了，没办法了。这给你，这给你。哎，被强制作打了，被强制作打了。开始了。狼人，狼人在最后一回合，各种。哦，怎么搞？哎，天哪，我会死掉。哎，全赢，我还活着。结果是下克迪克米，而且全赢活下来。那你活下来好了。没有，刚刚哈基有给他免死金牌。哦。可是我用到哎。因为这个道具是能够丢出来的吗？哎、欸，可是你给怎么用道具？就右键啊，右键去使用。我刚刚随便点的、欸。真免死金牌是只有狼人有啊，啊，免死金牌是好人有，但那个不容易使用到。有一个换单，先让夏洛蒂跟米米说，你们刚刚道具怎样？有用吗？我用的，刚最后那个是我用的。三人换花色那个，然后右键之后，然后选名字之后，不知道按什么。选名字之后，他就是让他那个隐藏了。哎、欸，所以那样就有用了吗？因为他好像在输入框里面。群体更换花色好像要点是不是，没有，就是右键它会有一个像书本一样的东西，然后你再选择那个人，就会用到它了。哎、嗯。对，用法不对，你可能没有点好吗？你很努力。隐藏花色啦，有隐藏花色，更换花色有单人，都是你使用之后，你会有一个像是书一样的东西可以去选人。因为像刚刚那个血印被隐藏，就是我隐藏他对话框了，在对话框有。哇，是我的，笑死！
对，你就是使用的时候对话框会有那个人名，那你就是选择此玩家，对对，他就会使用了，他也会写说你已经成功使用了。哎、可是我选了他没有写成功使用，我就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到底有没有用到。那你可能点错了吧，就是要点到那个选择此玩家、选择此玩家就要点那个选择此玩家。好，不是点他的 ID， 不是点他的数字哦，是点选择此玩家的这个东西。好，对，OK， 再多试试看。Okay. 你看我们好的骑手帮狼人弄很多技能，那最后强制作答也是我，但我给的都是对的哦，我给的都是对的。那个随机是换花色是我换的。哦，那我们再试试看好不好？大家还在看。那个狼人三个、好不好？更多了哇！哇！认真来说，其实狼人只要道具善用，其实就真的很强，可以多多看看。而且你看，因为狼人会知道彼此的身份，所以你一更换花色找到狼队友一用，你就可以开始强制作答或干嘛，因为你的狼伙伴不会骗你。对啊，那反之你还可以去骗别人，有没有？然后就强制作答。哦。努力努力，多试试看，再接再厉，三狼哦，很可怕哦。啊，我是、他每次会不同位置哦。不行不行，我走开啊！没想到了，他是狼，他是狼，杰克是狼。我肯定是狼，我弄你。坏薛莹薛莹，哦，我被隐藏了，我被隐藏了。对啊，你弄个隐藏，隐藏了，有有有了，啦我看一下，我在搞。给我给我，你不要跑这么快。薛莹看我很久才给。我的心里你不小心给到两个人对话框都有血，所以还好，就赶快说。嗯，真的好。哎，甚至不是你这个甚至一点时间不用强制作答啊，这样也要强制作答。新手狼，他可以三十秒就直接强制作答，所以你可以缓缓的。啊，而且我们有朋友，我们有朋友，我还活着。哎，你有两位，两位，两位，你们头上一模一样。哦、oh, okay. ，OK， 是这样可以这样子的吗？可以，我们这里其实大家的话，可以可以，瑞比特，四个人都一样的，哎、你也是啊，你也是啊，你们两个都是一样的，你们怎么不给我呀？你们一样，你们一样，你们一样，被我被更换了，我被更换了，对的，瑞比特，瑞比特，再给我一次，我被更换了，我又被更换了，什么意思？被更换了，你是这个，你是这个，我被更换了，好，我来，我来，不是哪个，不是哪个，是哪个？你有朋友。疯狂更换，哎呀，给你给你，等等等等，你们三个花色都一样啊，好，等等等等等，再给再给再给，哎呀，我们一样，我旁边没有人，怎么一样？有人还需要吗？换两次哎，我需要我需要，我相信这应该是狼人打架，因为毕竟有三个狼。莫曼，我那个不要看，那个我可能点错。啊我刚刚有点一个点错，反正你就另外一个。哦，哇，恭喜有弟是好人啦！哎呦，三回合喽。这个，耶！莫娜，你跟米米里还有他自己，他自己，他自己换，他自己，他自己，他自己给我。好好好好，你是这个 ，OK。哎 ，OK OK， 有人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那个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我认识你。我被换了。给你。这个。奇怪，我是什么？奇怪。啊？等一下，我按对一顿。道具好像都没什么。再一次，你换人，再一次。我刚刚按错了，来顿。要准备作答了，准备作答了，大家。我问到三个狼是不是？错在。你相信我吗？我要再相信相信队友就对了。我再见了，我再见了。你不会啦。相信我。没事没事没事。
我要说，刚刚有人给我不一样的答案，一个你要去抓谁？去抓谁？去抓他，去抓他。没有。那小子，哈基刚刚哈基好像哈基怪怪的，头上一样，哈基哈基头上一样。OK。哈基怪怪的。我马上，我马上把你补回去。真的吗？我来了。我强制作答，强制作答。完了，我做一个。哎呀，就相信了，就相信了。我的相信你了，相信了，相信了，更换马上那个哈基。可以，我猜对了。我要。哎，刚给这个，下，哎，瑞米特我给错了，瑞米特那个我那个不是，太多人在那里，对啊，我们可以去捡道具啊。什么？瑞米特你是这个，然后给错了，哎，而且我的不一样了，我的不一样。我是被看了，被换了，救我！那么，这个，啊你怎么？啊你我被换了。我是什么？小小哥，我可以。谢谢。这个还有谁没有拿到吗？我。有。杜比，我需要再多一点。你需要再多一点。杜比是这个。这个。好。这个。嘿。哎，哦，不是，明明离我那个最后那个不是正确的。OK。杰克，你从我前面走过去。哦。跌倒了。五回合了。Okay. 感觉狼人没有那个道具连发有点难呢、啊。啊，哈基怎么自己倒了？不是给你对了？没有，刚刚有人只对我使用那个换的，我用的，你直接换我，然后直接被那个，我直接被 combo， 我完全不知道怎样拆。那你没有、啊，你可以用正面死金牌啊。有，但用了下去之后要有人答错我才会。没有，那是假免死金牌，有一个叫真免死金牌，狼人专属只有一个。扣打时间是零是什么意思？游戏结束了。我都是希尔公廷，我跟那个希尔还有哈基。你很会希尔公廷哦，很会哦。没有，那是一般的免死金牌有两种，一种是比较麻烦的，就是都有机会获得到，就是你使用。那你答错，并且有人答错的话，要有其他人答错，你就没事。对啊，狼人自己会有一个特别的，叫真免死金牌，就是一定可以让你活着。啊，对，哎，开场就有介绍。我要问一件事情就好了。没有要用，因为他只有一回合，当回合你不确定的时候就用了。怎么了？所以他其实就是，所以我就说。两回合一直给我错的，狼人很强的话，就是你真的直接换花色强制作答，反正你自己不知道自己也没差，因为你可以无敌。哦，我说一声啊。对，但前提就是你要凑齐这两个道具啊，像我们刚刚狼，我有换花色，你没有强制作答，可是我们没有一起到，就很可惜。应该过去跟你们讲，叫道具给我。我刚刚想说想搞一下，然后我就按哈基，然后就强制作答，好酷哦。好酷哦。他肯定不知道，他肯定不知道自己。我想说，哎呀，我一直有这个更换花色，我很早拿到，我一直想拿强制作答，然后看你们各种人用，我就想说，啊，如果在我身上就好了。其实这样子，如果狼直接跳出来，让我们互相给对方正确答案就好了，然后我们就直接就是讲。开始搞事也可以啊，也可以，但因为这是一般模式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接下来体验就叫做暴力模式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可以扁人甚至场外也会有道，场外会有道具，就是武器，可以拿那武器来扁人。但避免暴民，好不好？我们一定要手上有武器才可以扁人哦，你不能空手扁人哦。你不能拿旗帜扁人、哦，一定要拿到武器才可以扁人哦，好不好？拿我的免死金，我拿我的扇他，不行，红色扁，那我被打，我可以反击吗？你要拿到武器啊！我被武器的没有他，因为他武器也是一下，所以你要拿到好几把，对，因为他不会回血，他不会回血，嗯，不会回血，对。那就来，可以跳砍哦，对，可以暴击，可以暴击哦。哇哦，那就来试试看，一样有三狼，踹踹看。
哦，好的。啊，不对，不对，给边跑边给讯息啊！我给下讯息，下都不给我。